对不起，飞机迟到了，我晚点了。飞机晚点了，我迟到了。我要知道你约我，我肯定就不去北京了。结果还迟到了，实在对不起。你怎么了？本来也是我今天突然约你的呀，我又没怪你。无论你什么时候约我，我都应该第一时间出现在你身边的。你怎么今天变得那么紧张啊？有吗？其实我也不知道，我以前什么样，你也知道。 但我遇到你之后，我觉得我就不会了。说什么干什么都变得很拙劣，就像个傻子一样。你就像个傻子。不过我不喜欢油嘴滑舌的，我就喜欢傻子。哦，你说什么？喜欢傻子？你不是喜欢我吗？他喜欢。 你喜欢我了？你傻了？我是真傻了。原来，亲亲是这种感觉。 我以前都干嘛呢？以前我不管。以后你要是敢乱来，你就死定了。怎么，你不愿意我管你？不是，是公司让我去负责日本分公司的事。我不是怕你管我，我是怕你不管我。我不去日本了。 以前我们没有遇见，现在不也在一起了吗？怎么了？你还害怕我们在一起之后还会分开吗？